你以前一定是一个很讨人厌的家伙，别人都记得你以前的样子，打从心里就很讨厌你。傻不拉几跟人家打什么架、啊？走啦，我把他送回张子怡家，给你。他会有更好的照顾。我是徐天爱，你欠我爸的未婚妻。阿牛，我要把你还给张子谦了。三立都会台30频道，周一至周五晚上8点，废材闯天关。